唉，正是见晓得了。我老了今年挖了30多，这种事情从未碰到过。我虽是身长山崖一处环，将胸拔刀我不为重。我老了从小父母伤亡故，皆靠兄嫂抚养我，独自为少天无才乃耕种，我只得深山冷坳当老夫。长夜到暖子晒着正佳年，因此让拜托老拉没来住，总指望高高兴兴配夫妇有谁知吵吵闹闹起风波。我不做讲道不做人，你讨我这把这千件之中哪里来？在这里翻山越岭起伏干，风餐露宿落半夜，谁杀鱼缸山间水，并肩协定把郎为，那夫是世间靠一动，一动能记多少债？把这钱本是积蓄，本是钱，平平吹吹吹落来。别人是东方花烛正上对，我老了谁长欢喜翻这杯，10年心血化成灰，今生我想再把